四号上午，新竹延平路一段发生一起死亡车祸。照片中，这辆黑色轿车闯红灯，撞上绿灯直行的机车骑士，18岁的杜姓男子直接被撞飞，巨大撞击也波及一旁轿车，机车骑士送往医院，伤重不治。事隔一天，仍可看见马路上血迹斑斑。肇事驾驶就是这位新竹市议员郑成光，不过家属控诉，事发至今已经过了整整24个小时，议员却完全没现身。他并没有来，他就是有转能有这个意思，可是他到现在完全没有跟我们任何人联络，却有另外一个议员来跟我们联系。那个议员就是有来警察局陈志雄，他就说什么我知道你们是杜妈妈的家人。警方抵达现场后，架设三角锥，第一时间调阅监视器画面，只给家属看撞击瞬间，前后过程却不给看。弟弟只是一如往常出门上班，却遇到闯红灯的郑成光议员撞上，一位年轻性命惨死轮下，要家属怎能接受？家属是说，他只给他看那个当下撞击的那一秒钟而已，不给他们看，然后家属要撤拍也不给他拍。家属也控诉，从头到尾都有种感觉，议员跟警方联合封锁消息，求助无门的他们，至今一句道歉也等不到。在家属心中，一个可爱又体贴的弟弟，从此天人永隔。三立新闻张浩一、屈道云新竹采访报道。